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沉香醉梦，关注身心健康，创造美好生活。我是小梦。我生日那天，孟时允终于答应陪我出国旅游。上飞机前，他又发消息说母亲生病，丢下了英语不好的我。当夜，我在国外看到他的竹马发了一张他的睡颜，真情就是我一个电话，你就能从机场奔向我，所有人都盯着我这个男友的反应。没想到我评论，都睡一张床上了，不结婚说不过去了吧？我英语不好，孟时允是知道的。他把我一个人扔在机场的时候，我本来没有很生气，因为他说的是妈妈生病了。我甚至还想问他要不要我帮忙，可是他不回我。直到我在国外看到宋归远发的微博，孟时允穿着衣服睡倒在他的床上，以及那句真情就是我一个电话，你就能从机场奔向我，我终于受不了，和他大吵了一架。他还是和过去一样，丢给我一句，我和他就是单纯的朋友关系，你怎么看谁都像是有一腿，然后把我拉黑了。我一个人操着一口蹩脚的英语，顶着许多人鄙视的目光，跌跌撞撞完成了为期15天的旅游。但是在回国前一天，孟时允把我从黑名单里放出来了。他给我发消息，明天我去接你，我知道他想求和了。我和他的关系里总是他占据着主导地位，吵架他可以肆无忌惮地拉黑我，等他愿意原谅我了再把我放出来，而我是无论如何不会拉黑他的。所以这么多年他随心所欲，收放自如。可他不知道，这15天异国他乡自力更生的生活已经让我重新思考这段关系了。放在过去，我一定十分开心我们的关系破冰，但是这次我没有那么欣喜，只是简单回复谢谢，然后把手机扔到一边收拾行李，因为他不会回我消息。可睡前才发现手机里多了一条明天见，我关了手机，一觉睡到天亮。晚上7点我下了飞机，在机场看了一圈，没有看到孟时允的身影。我提着两个大行李箱走出来，出租车司机热情招呼我，去哪儿呀小伙子，我笑笑等人接，我给孟时允发过航班信息，他会知道这个点来接我。可在门口等到天黑，出租车走了一波又一波，孟时允也没有来，手机也没有消息。小伙子，我都送了3趟了，再不走没有车了，司机大哥摇下车窗。我拖着两个行李箱上前，走吧。回到家的时候已经半夜12点，司机大哥怕我一个人回家不安全，送我到小区门口后又打着大灯给我照着路，直到我进了单元门才掉头离开。而这个时候孟时允还是一条消息都没给我发。我没有质问他，回到屋子洗漱了一番，疲惫地躺在沙发上，点开了金姐给我的消息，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外派吗？就2年，你休假的时候还是可以回国和你女朋友见个面的，金姐是我的顶头上司，最近也门有个项目需要人，金姐极力推荐我。我推脱说我英语不好，其实她都看得出来。我是放不下孟时允。金姐又发来一条消息，回国以后年薪可以提到120个，而且我会跟着你一起去，你不要担心，我和孟时允是大学校友，大三开始谈，毕业3年，5年的时间我都在围着他转。毕业的时候，学校让我们在便利贴上写下对未来的憧憬，我在一众年薪百万成为院士做大老板的憧憬中，郑重其事地写下和孟时允有个家，我围着他转了5年，却连让他大晚上接我回家都做不到，多么可笑。我回复我去，金姐立刻兴奋地给我发来语音，这才对骂小顾，这个项目你不去就再也没别人了，快现在就报名雅思，争取下个月就考下来，6.5分就可以。我看到英语就头疼，靠着拼命刷题，我的成绩也过得去，就是口语怎么都说不好，幸好有孟时允这个英专生挡在我面前。他没跟着去旅游，我这一口中式英语倒是遭受了不少白眼。打开电脑，我报名了下个月的考试，然后搜了往年试题看起来，结果没一会儿就昏昏欲睡，趴在了书桌上。半梦半醒中，门口传来钥匙开锁的声音，然后是几声脚步，令晨，他叫了几声我的名字。等他来到书房门口，看到我趴在桌上，声音似乎有些不悦，令晨，我揉揉眼睛坐起来，你回来了。他愣了愣，眉头皱得更紧，我不知道他在生什么气，难道是在气我没有像过去一样等他回来，
质问他为什么没有去接我，然后开始怀疑他和宋归远的关系，开始大吵大闹。我刚忙完给你发消息你没回，他说。我打开手机，果然有他几个未接电话和几条消息，问我在哪里。那个时候已经快一点了，归远幽闭恐惧症犯了，开始伤害自己，我抽不开身才够。我甚至没等他说完，他愣了愣，转而叹了口气，我知道你生气，但是我和他生什么气。我笑笑起身，伸着懒腰向卧室走。太晚了，我太累了，有事明天再说吧。凌晨，他语气有些不悦，你有事直接说不好吗？不要和我来这一套。我疑惑，我有什么事？他难得在我面前说不出话来，从来都是他不想说，没有他说不出来。我掀他被子上床，睡觉吧，你也别太累了，闭上眼睛。我的呼吸很快平稳，迷迷糊糊的时候似乎听到他摔门离开了。我知道他在生什么气，他难得给我递台阶，我居然不下，但是和我没关系了。这一觉我睡得很好。第二天起床，推开卧室门，餐桌上放了个小蛋糕。孟时允坐在椅子上，凌晨迟来的26岁生日快乐。我眨了眨眼，原来他还记得我出国是为了过生日啊。其实没有跟你去，是因为归远幽闭恐惧症治疗失败，医生说我不去他容易自残。那天晚上我是累倒在他床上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还有昨天晚上我上前弯腰看着精致的蛋糕，这是你给我准备的吗？谢谢你。他愣了愣，凌晨蜡烛已经点了起来。我双手合十许愿，我雅思一次过6.5，然后一口气吹灭了蜡烛，对他一笑，谢谢你啊，我回国第一天就给我安排上了。孟时允皱了皱眉，顾凌晨，你能不能听我解释？我笑笑，你说你和归远的事啊？不用了，我早就不嫉妒了。他看我的眼神格外怪异。我自顾自拿起刀切开蛋糕，在他面前放了一块，然后端着我那块吃了一口，味道不错呀。你不生气？我淡笑，不会呀，你们青梅竹马的，相互照顾不是应该的吗？他沉默了片刻，在看向我的时候，眸中夹杂了一些愧疚。凌晨，晚上公司有个聚会，可以带家属。我正在吃着蛋糕，闻言抬头，啊，放在过去，我一定欣喜若狂，抱住他就是一阵猛亲。但是现在我只是放下蛋糕，不了吧，我晚上有事，加班。我想着我要学雅思的事，但是说了他肯定多问，便胡乱点了头。那我等你下班接你一起过去。别了吧，不想去。孟时允愣住了，我是绝对不会错过和他共同出席的机会的。我是那么享受他男朋友的身份，恨不得全天下都知道我们是一对。孟时允双眉紧蹙，可是我要带家属过去的。我开始换衣服打算出门，最近事情忙，实在抽不开身。我背对着他专心忙着手头的事。过了一会儿，传来迅速拉开椅子的声音，他拿起外套向外走，随便你，我带归远过去。说完摔门而去。我转头看了一眼门，然后继续收拾起来。外派是确定的事情，兄弟陈哲连夜飞过来和我吃散伙饭。手机传来微博的特殊提示音，是宋归远。过去我总是盯着孟时允和宋归远之间的蛛丝马迹，就算每次都会让我心痛，还是不想放过两个人相处的细节，所以我别扭地把宋归远设置成了特别关注。那是在一场宴会上，他挽着一个人的胳膊发了一张自拍，虽然旁边的礼服女没有露脸，但是我认得出那是孟时允。配文青梅竹马，可不就是家属一般的存在吗？孟时允点了个赞。他不会发动态，甚至不会点赞评论，只有在我和他因为宋归远吵架的时候，他才会生出反骨。过去我一定会一个电话打过去，甚至直接打车过去要当这个家属，可现在我只是跟着点了个赞，然后取消了这两个人的特别关注。走什么神呢？别是你又要回家照顾那女人吧？我笑出声，直接关了手机。怎么会呢？今晚兄弟陪你睡外面。第二天起床，我难得发现我的手机里有孟时允的未接电话，还有他的未读消息。多晚了，你怎么不回家？过了一会儿，他又加了一条，我在宴会上没待多久，放在过去。他出去参加什么应酬，我一定会早早回家准备好醒酒汤，然后在他喝醉了回家后给他脱鞋换衣服，喂他喝汤，处理他的呕吐物，绝对没有他回来后家里空空的道理。我回复，和阿哲在外面玩，怎么了？很久后
他才回复了一句，没事，我报了个封闭式雅思培训班，有几天没有回家。难得的，孟时云主动给我发消息，今晚吃饭吧，我和他之间确实有些事情要说清楚，这个晚饭就是个好时机。我回复好，我下班回家。他立刻回我，我去接你，我没有回复，被金姐叫去谈外派的细节。下午5:30他发消息给我，我在公司楼下等你了，我收拾好了下楼，却发现门口没有他的车。在手机上确认了几遍后，他才将车从对面楼下开了过来。你换办公地点了？他问。嗯，换了，其实我的办公地点早就换了，只是他很久不来接我，根本就不知道。我本来还想告诉他，但是央求他接了几次后他都会不耐烦，你是个成年人了，回家的路都找不到吗？我接归远是因为他是病人，你一个健康人为什么要和病人比？我便没有告诉他这件事，怕他以为我又想让他接我。我主动走向后座，他放在副驾驶那边车门上的手一顿。凌晨他叫我，我已经打开了后座的车门，闻言抬头，怎么了？他脸色有些难看，为什么找那个地方坐？我这才愣了愣。副驾驶那个位置他一直都是留给宋归远的，他说他有幽闭恐惧症，只有坐在视野开阔的地方才会好受些。我曾经因为这件事和孟时云闹过，但是他摔了杯子，用不可理喻的目光看着我，你非要和一个病人争什么高低，你就一定要我承认我和他之间有一腿是吧？那次我们足足冷战了一个月，从此我便不与他就副驾驶的位置争论了。哦，习惯了，就坐这里吧。不行，他似乎有些着急，我的手顿了顿，还是坐这里吧。我只是愣了愣。哦，可以呀，平平淡淡的语气，好像我们是同事，没必要因为这点事争执。坐进副驾驶的时候，他的目光全程都跟着我。坐在车里一片寂静，他时不时会悄悄看我一眼，平时都是我找话题的，但是最后总是落他一句，别耽误我开车，现在我本就没心情搭话。于是向后靠着闭上眼睛，顺便隔绝了他的眼神。叮叮，手机铃声响起，我睁眼，是孟时云的，桌面是我和他的合照，来电显示阿远。他立刻挂断了电话。很快叮叮的刺耳响铃又响了起来，他还想挂断，却在手指悬在锯接上的时候犹豫了一下。我拿起来点开通话递到了他手上，他愣了愣才接起来。宋归远声音颤抖着，阿允，我幽闭恐惧症好像又开始了，我不知道把家里钥匙放哪里了，我出不去，你来帮帮我好不好？孟诗允看向我，握紧了手机，我给你叫别人吧。那边传来他急迫的声音，不行，阿允，只有你能救我，别人我都不放心。孟诗允眉头紧皱看向我，欲言又止。我知道他的想法，过去难得接我那几次，他都可以因为宋归远一个电话把我放下，去反方向接他。我只要闹起来，他就会不耐烦，到家就几条街了，你自己走不回去吗？归远他是病人，他可能连自己家门都找不到，我们一起长大的，相互帮衬一下怎么了？你健健康康的，总是和他生什么气？你就一定要我承认我和他之间有问题吗？不可理喻，你自己下车冷静冷静吧。最晚的一次是凌晨1点钟，他和我吵过以后转头开车去帮宋归远了。我走在没有开灯的小路上，心凉到了谷底。没事，前面路口把我放下吧。我指了指前边。算了，我送你回去再过去。我一笑，就几条街了，我自己走不回去吗？况且也不顺路，别折腾了，我顺便去超市买点菜，就在前边。他愣了愣，似乎觉得这话很熟悉。他把我送到了超市门口，在我下车的时候突然抓住我的手，那个，我今晚回家吃饭。我愣了愣。哦，好啊，那就把你那份也做了。说完就把手抽了出去，他的手在虚空中抓了抓。我已经关上门。凌晨他隔着降下去的车窗喊我，看上去有些急迫。对不起，我一笑，没事，他是病人，你快去吧。说完转头走进超市。回到家做了2人份的菜，7:30没有等到孟诗云。我看着桌对面空荡荡的椅子和做好的菜，没有像过去那样等，拿起筷子吃起了自己的。等我吃完饭，他还是没有回来，手机也没有消息，微博动态也是空荡荡的。按理说每次宋归远把人叫过去都要发个微博，今日不知道怎么转性了。
我收拾了自己这边的盘子，洗好放好，然后用保鲜膜把他那份菜包好，放进了冰箱，然后进了书房，刷了两套雅思试题，再抬头，已经半夜了。沉浸在自己的事中，时间总是过得这样快，不知不觉就几个小时过去了。这几个小时，我甚至没有想起来孟时允这个人。这样真的很好，心无旁骛地做完了自己的事，心里总是十分充实。原来快乐真的不一定要依附于某个人。我没有问他什么时候回来，在桌上留了一张放在冰箱的便利贴后，就洗漱好睡觉了。第二天起床后，孟时允也没有回来，便利贴也还在原地。我没有管，收拾好就出门，一直忙着与也门那边的同事对接，我一上午都没有想起孟时允。午饭的时候才发现他给我打了好几个未接，恰好这个时候他的电话又打了进来，我接起来，他声音有些急迫，怎么不接电话？我突然觉得熟悉，这种急迫的着急的角色一般应该是我的，可是现在我无波无澜。上午有点忙，怎么啦？我还是那种与同事对接的语气。他顿了顿才开口，没事，只是昨天晚上归远的病有些严重，我没来得及告诉你哦。我以为什么事呢？我笑起来，我知道的，你不用解释，我也没有怪你。真的吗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不生气以后，他反而别扭地想要从我这里得到一个情绪上的答案。可是我感觉我表达得够明确了。是啊，我不怪你，我都理解的。同事叫我去吃饭，我应了一声，我要去吃饭了，你还有事吗？他开口的瞬间似乎有些颤抖。那个，昨天是我的错，今天我来做饭吧，晚上我接你回家好不好？我以为自己听错了。且不说他一个月没几天回家吃饭，做饭这件事他更是从来没有对我做过。宋归远受惊后，他才会亲自下厨给他煮完粥，安抚他的情绪。我如果闹，他就会皱眉，你厨艺那么好，给自己煮个粥都不会吗？那个时候我告诉他，重点不是一碗粥，是你可以给别人煮，但是从来没有给我煮过。他很不耐烦，谁煮有区别吗？你不都是照样喝？有区别很大。放在过去，他主动给我做饭，还要接我下班，我该是多么幸福的人。可现在我竟然无波无澜，脑子里都是他晚上在家，我回去就学不了习了。于是拒绝道，晚上还要和同事聚餐，不回家了。没想到他问我，女同事吗？上个月宋归远生日，他陪着去三亚玩了三天。我和他吵了一架，他很不耐烦，又不是我们两个人单独去的，几个人一起给他过生日，怎么你了？况且就算我和他单独去，我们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家里都是上个世纪就开始的交情，也完全不算越界。他不喜欢我管他的社交，可是他为什么要管我的社交呢？我随口搪塞，男女都有啊，怎么了？他顿了顿，开口的瞬间似乎有些艰难，没事，你照顾好自己。谢谢，你也是，同事聚餐当然是假的，我不过是想多点时间学习罢了。学到11点，保安来叫我离开，我才抱着电脑下了楼。刚点开打车软件，抬头面前就停了辆车，孟时允站在车前，眼尾微红。我愣了愣，聚餐怎么样？他问。啊，挺好的，他艰难地扯起嘴角。你没有聚餐对吧？我还在狡辩。不是，早就结束了，我回来办点事。凌晨他的语气有些受伤，6:30我就到你公司楼下了，我看到你的同事们都出来了，他们说今天没有聚餐。我愣住了，你6:30过来干什么？他眼中似乎蒙了一层水汽。凌晨，你是不是忘了今天是什么日子？我大脑一片空白，第一反应是距离雅思考试还有10天的日子。凌晨，今天是我的生日。我睁大了眼睛，紧接着一脸歉意，这样啊，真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我们这就回去给你庆祝。说着去拉他，他却纹丝不动，红着眼睛看着我。我过去从来不会忘记他的生日的，去年的生日我甚至早早的在家准备好了惊喜，请了我们两个人的共同好友。大家都知道蛋糕中心的花里是我给他准备的求婚戒指，我以为那一天我可以实现我毕业时就有的梦想，可是那天他让我在我们的共同好友面前出了丑。大家等到半夜都没有等到他，神色复杂地看向我。我忍着焦急给他打电话，他声音疲惫，陪归远看海了，怎么了？我握紧了拳头。你忘了今天是你的生日吗？哦，你不说我都忘了。然后呢？
你为什么不回家？你的生日难道不应该让我陪着你过吗？他很不耐烦，我很累了，不想吵架。孟时云，我声音颤抖，我给你准备了生日惊喜，朋友们都看着呢。我让你给我准备了吗？一个生日而已，大惊小怪的，不过还能少块肉吗？我咬紧了牙，只有你们两个人看海吗？怎么？妹夫又开始闹了，那边传来宋归远略带嘲讽的打趣声。烦死了，一天天就知道问我在哪儿。他对着宋归远吐槽了一句，转而对我道，生日惊喜什么的撤了吧，一天天的净折腾这些有意思吗？我是你的女朋友，又不是你的附属，我生日过不过，和谁过，去哪儿过，都是我的事，和你没关系，不要自作多情行吗？我的手机开着外放，大家都听到了他的声音以及毫不犹豫挂电话后的嘟嘟声，还有挂电话之前那声微不可察的烦死了。令晨，你真的忘记我的生日了吗？他攥住我的手腕。我叹了口气，生日而已，不过又不能少块肉。他眸中闪过震惊，攥着我的手明显颤抖了一下。我想到我们马上就要散的关系，还是决定不在生日这天给他添堵一段关系，有一个好的开始，最好也有一个好的结尾。我语气软下来，好了，今天还没过呢，不是还可以弥补吗？别闹了，回去吧，我去买菜，还来得及。他看我的眼神有些小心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气？我笑出声，怎么会呢？过去是我太多疑了，以后我都不会和你生气了。他愣了愣，不知是开心还是难过。你不是喜欢吃糖醋排骨吗？你的生日也没有让你做饭的道理，我们去买排骨吧。走，超市还没关门，我笑着牵起他的手走向车子。他脸上终于有了一点缓和。令晨，过去是我可好了，我把食指竖在唇前，你的好日子我们不要翻旧账。路过烟酒超市，我让他停车，没一会儿带了两条上来，给他拆开一包递过去一只，给你生日就放纵这一次，抽吧，我不管你。他又是一愣，我管他抽烟管得紧，毕竟一个女孩子抽烟对身体的伤害更大。一开始他还会听我的，后来就不耐烦了，公司应酬哪有不抽烟的，归远就不会管我，你烦不烦啊？他看着我递过去的烟，看向我的时候居然有一丝担忧，你现在怎么对我这么好了？你生日吗？不过以后少抽，对身体不好，还有我们快散了吗？但是这句话我不打算在他生日这天说。他似乎放心了些，接了过去。买好了食材回家，门刚一打开，一个黑影就嗖一下窜过来，抱住了孟诗云。哈哈，没想到吧，我来给你过生日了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孟时允惊慌失措的要推开宋归远，一脸着急的看着我。宋归远是知道我家门锁密码的，孟时允说他一个病人独居不安全，如果有什么意外可以随时来这里。这是孟时允家里给的房子，我不好多说。我视线在他手上的戒指上停留片刻，笑笑，来的都是客，反正食材够，一起吃吧，我帮你。孟时允急忙跟着我跑去厨房，把宋归远一个人晾在原地惊愕。我把他向外推，你过生日你忙什么？他站在厨房门口，有些受伤的看着我。宋归远过来拉他，阿允，我给你买了生日礼物，我突然想起来还忘了给他准备生日礼物呢。吃饭的时候，宋归远坐在了孟时允旁边，他让宋归远坐过去歇，然后看向我，令晨，你坐我旁边吧，我喝了口汤。不用，你们青梅竹马的坐一起就好，又没有什么。宋归远嗤笑一声，又坐回孟时允身边，夹起一块鱼肉剔除上边的刺放到他碗里，阿允，来吃鱼。啧，这鱼做的时候就应该把刺去掉的，上次你都卡喉咙了。妹夫，下次别买这种鱼，阿允不喜欢这个肉质，上次我给他做了，你有完没完？孟时允直接打断了他的话。宋归远吃了一惊，毕竟在我们两个人之间，他总是偏袒宋归远。我男朋友给我做的菜你挑什么？不吃你就出去。阿允，你……宋归远皱了皱眉。我轻轻一笑，没事，我不会再给他做这个了，说着夹起一块鱼肉放到自己碗里。我不会给孟时允做这道菜了，但是会给自己做，因为我是真的喜欢。宋归远有些不悦，夹起一块排骨咬了一口，突然皱眉吐了出来，妹夫，你这排骨怎么一股酸味？肉是新鲜的吗？然后夹起他咬的那一块往孟时允嘴里喂，
阿云，你尝尝，是不是有点怪味？还是我味觉出问题了？啪，排骨被打掉。宋归远惊愕地看着他，滚出去！孟时允冷冷的。宋归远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你说什么？我让你滚出去。孟时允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宋归远蹭一下站了起来。要我亲自请你吗？宋归远眼角一下子红了起来，他迅速拉开椅子，大步走了出去，门被他摔得震天响。这对青梅竹马生气的时候都很喜欢摔门。孟时云起身坐到了我这边，他被家里人惯坏了，你不要生气。我一笑，没关系。门被人敲响，孟时云皱了皱眉，我去让他走。别，我拦住他，抢先一步去开门。应该是我给你买的礼物到了。他眼睛一亮，我接过小哥送来的礼物袋，关门转身递给他，25岁生日快乐。孟时允，礼物袋里是一个红丝绒戒指盒。他眸中闪过难以抑制的喜色，可是打开以后，他的脸色一下子黑了下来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钻戒，你之前不是夸过吗？这一款很难买的，我们这里货都不够了，是我特地要柜姐帮我留的，你不喜欢吗？他把一把抓住我的手，为什么要给我这个？你不是不知道宋归远有个同款。当初宋归远把手上的戒指拿到他眼前，笑着问他好不好看，他真的很认真点评了戒指的做工和纹路。我一笑，本来是不知道的，我以为你只是单纯的觉得这个款式好看。他的手颤抖了一下。我拉着他来到卧室，在他的电脑桌右边的抽屉里拿出一个同款红丝绒戒指盒，上面的红丝绒已经斑驳脱落。他大惊失色。我把戒指盒打开，笑得有些苦涩。那是一枚我给他买的戒指的同款，只是这一枚戒指上面的碎钻掉了不少，上面的痕迹也显示这戒指有好些年头了。你一直锁着这个抽屉，我以为里面是什么重要资料。前不久你抽屉坏了，我找人来修的时候，师傅偶然间发现告诉我的，我眼眶一酸，5年来受的委屈终究没有那么容易放下。此刻的我像是想要借由这个理由彻底将这么多年的委屈释放。孟时允，那个时候我才知道宋归元手上的戒指是情侣款。孟时允眸中难得出现惶恐，不，令晨，我只是忘记了，这只是很久之前他送给我的了，我那个时候的确很喜欢，甚至不知道那是情侣款，而且那是以前了，我们那个时候还没有谈恋爱，后来我只是不想你误会才会把它锁起来，没什么重要意义的。我摇摇头。可是他问你戒指好不好看的时候，你说很好看。他顿了顿，颤抖着开口，他是病人，我只是不希望他情绪激动，我也经常受他父母的关照，所以我轻笑把戒指原封不动放回去。嗯，我们去吃饭吧。令晨，他急忙拉住我的手腕。我回头一笑，语气轻柔，别闹了，乖，吃完饭，明天我还有事要和你说。走出2步，我突然被他扑倒怀里，用力抱紧。我们在一起5年，他只有在我们刚谈那会儿这么抱过我。他把脸埋进我的胸口，令晨，你不要这样，你对我生气好不好？我知道这些天你肯定生我的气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你不要这样对我，我求求你。对我轻笑，我不生气，真的。他却将我抱得更紧，你怪我和宋归元走得太近是不是？我以后不会再管他了，我让叔叔阿姨来这里照顾他，我再也不会去他那里了。家里的门锁我也会换密码，我以后的生活里除了你再也没有别的男人，好不好？我没有说话。良久，我轻叹一声，孟时允，你看你是知道自己错在哪儿的。他抱着我的胳膊颤抖了一下，声音渐渐小下去，对不起，原谅我最后一次好不好？我拍拍他的后背，乖，吃饭吧，这是我为你做的最后一次。叮叮，他的手机再次响起刺耳的铃声，他迅速接起来，简单应了几声后，他像是着急逃离一般，迅速抓起外套向外走。公司有点事，我要离开一阵子。走到门口，他突然转身，用力而迅速地吻了我，等我回来，说完转身离开。他不知道，我看得见刚才的来电显示，不是公司的，是宋归远。之后一段时间，他没有回来过，甚至消息都没有再发一条。不过，他一直不经营的朋友圈开始日更了。第一天是他和宋归远吵架了，他给他的父母打了电话，让二老把人接回去休养。第二天是他在公司加班，累得不行。第三天是几张我们大学时期的照片，说是怀念过去，我甚至要怀疑他的朋友圈是不是设置了仅我可见。可是这样做又有什么用呢？
我给他发消息，有些事我们要当面谈一谈，他没有回复，似乎这样就可以避免我们分手的结局。然而分手这件事，一方不想谈了，就是关系的结束。当面谈一谈，只是想给双方一个体面罢了，但是这体面不是必要条件。他不回家，我照样收拾干净了自己的东西。这房子是他家的，我抹除了我存在过的痕迹，把一切恢复成了原样。雅思顺利通过了，我很快就要离开这里。走前，同事们给我开了一场盛大的欢送会，我一时开心，多喝了几杯。不知道我们已经散了的同事理所当然地给孟诗云打去了电话。孟诗云礼貌道谢，谢谢你们照顾他。有人说这么关心他，难怪令晨一开始死活不愿意去野门那一瞬间，他抱着我的胳膊猛地一僵。我不想让他在这里质问我，故意醉醺醺的，阿云，我们走吧，我好累。他这才心事重重地将我扶到副驾驶上，替我系好安全带。回去的路上，他握紧了方向盘。他们说的是什么意思？我没有在装烂醉如泥，撑着头，公司在那里有个项目需要我过去。他的手背上青筋暴起，但还是克制着开口，要多久？两年。他沉默片刻，轻轻开口，两年也不是很长，可以等。等什么？他把车停在路边，拿出一个红丝绒戒指盒，打开，是完全不同款式的男士钻戒。灯光下，他的眸子里都是深情与小心。令晨，我们结婚吧，我来求婚。我看着那戒指，愣了好久，突然笑出了声。阿允啊，你知不知道，去年你生日那会儿，我在蛋糕里给你藏了一款一模一样的戒指。哦，不对，那是个女款的。她脸色一白，我笑出了眼泪。阿允，我们两个的审美真是太像了，可惜一切都晚了。我的手腕被猛地攥紧，她眼圈红红的。不晚，令晨，我们之间不晚，我可以等你三年、五年，多少年我都等，只要你回来，我们就结婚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愿意，我们现在……孟时云，我不动声色抽出了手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那一瞬间，他面如死灰，悬在半空中的手久久未能收回。孟时云，我们谈了五年，这五年我对这段感情有很多不切实际的幻想，我知道你困扰了很久，今天以后你就解脱了。他眸中水气氤氲，垂死挣扎。不，那不是幻想，那是我们的未来。我轻轻一笑，我们没有未来了，但是我们还有各自的未来。说完，我打开车门下了车，家门钥匙给你放在鞋柜上了，我的东西也都搬出来了，明天我飞野门，有缘再见。我走在回去的小路上，身后的车一直打着大灯。要转弯的时候，我突然好奇，回头看了一眼，驾驶座上那个人趴在方向盘上，肩膀一抖一抖的，我没见过他哭，这是第一次，但是真的和我没有关系了。我的未来无限光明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